6月4号36岁生日的杨丞琳庆祝活动一浪接一浪。日前他在社交平台上载了同一班高中同学，包括初恋情人小鬼黄鸿星、许慧宁等为他庆生的相。Rainy 拎着有花和菲林装饰的生日蛋糕，和他见三衬都绝了。他留言说，我们几个高中同学好久没合体了，包括鸿星手机上的那位。今天吃饱了好，最后大家还替我来个惊喜庆生，很感动。1999年认识到现在21年了，时间过得好快，长久的缘分不容易，要珍惜。侯佩岑都留言说，小土拨宝贝生日快乐，所有的愿望都实现了。有网民就发现同样着腰果花纹上衣的 Rainy 和小鬼是着情侣装，认真搞笑啊。没事的，就代表这个图案今季真的很 hit 咯。